男子躺在公园的座椅上不舒服，还侧翻了一下。没想到六号一早八点多，远景获报赶到现场，发现他已断了气。原本警方以为是鹿倒，但他的左眼淤青，身上有多处淤伤，一旁有件沾了血渍的长袖外衣，立刻组专案小组侦办。下午两点多，在少船头公园将56岁的宫庙女公主以及她的同居人逮捕，因为就是他们涉嫌持铁锤及棍棒把人给打死了。这个男的在哭，就是那个被打的啊，对，哭得很大声啊。一个男的趴在神灵的那个神座的前面啊，拿什么打他？一根长棍啊，就是说好像跟钱有关系吧，公主打的。你现在我拍个鬼屋啊，啊，家拢乌青一卡啦，袂那个惊来，我来医呀做啊，做艰苦，还过个白眼子咧。死者是高铁包商的外包工人，现年61岁，被打伤之后一度还倒在公园旁的地上，后来才移到椅子上去，没想到伤重惨死。女公主下手凶残，为的就是她积欠近21万元没还。被害人是她的信徒，但因为长期积欠这个蔡姓公主法事还有莲花金等款项将近21万，因为无力偿还，犯险，心生不满而引发杀机。女嫌犯表示是她自己一个人动手打死人，她的同居男友及另一名魏姓友人供称没有动手，但有拿死者的提款卡领了3000元。警方侦办之后，已经将全案以杀人罪送办。TVBS 新闻方志成高雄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